久不见，那这个应该是我就是电脑好之后的第一部影片，所以其实比较尴尬的是这部片我已经拍了第二遍了，因为我剪辑的时候其实我平常都是把资料会放在我剪辑时的那台电脑，那当然我自己的 Final Cut Pro 里面的档案它也是有我的原始档，就可能坏掉当下它有损毁到我的硬碟，所以我变成电脑的硬碟跟我的外接硬碟都挂掉，所以导致说我所有的剪辑档案都不见。今天的这部影片我等于是拍了第二次，但好险我在装这把枪的时候跟我在录室内的时间点是不太一样的，组装的部分都还有留下来，那就是我在室内的这个部分我就必须要重来。然后你们可能在这部影片的时候看到会有一些画面跟动画，还有可能旁边这边 subscribe 的那个图示会有点不太一样，因为我的电脑真的什么资料都不见，包含我以前的 effect 也都没有了，所以就变得我要重新来过。那你就稍微的习惯一下，因为应该也是不会差太多。我希望我找得到这个原本的 effect， 然后可以让大家还是有以前看我影片的感觉。All right。那大致上就是跟大家分享一下我前一阵电脑坏掉，这也是这部 FMG9 为什么拖这么久的原因。那我们回过头来，我们今天就是要介绍这一把，其实严格意义上它这个套件里面没有完整的一把枪，就是一个套件这样子。那大家可能比较熟知的，可能平常或者是很久以前的老玩家应该就会知道 FPG9 这一把。那这个是由 KWA 所推出的。我们今天要介绍的这个 FMG9 呢，它是一个套件，它不像 KWA 出的是成枪。真铁的话，这一把枪也是叫 FMG9， 就不是 FPG9。FPG9 是 KWA 他们所推出自己命名的一个型号。那这一把枪的真铁是由 Magpul 所推出的，在2008年的 SHOT Show 上面有展示过。为什么我一直没有买 KWA 的那个 FPG9 呢？是因为它的价格真的就像期货一样水涨船高，跟那个 KWA 出的 Chris 一样绝版了以后那个价格真的高太夸张了，所以我宁可就是花一个这个套件钱。其实这个套件也老实说也不便宜，大概10000多出头左右。那我们今天就是要来开箱这个，这个我真的期待非常非常的久，那我们就先进入我们的开箱画面吧。好，那我们现在要来开箱的就是这一组 FMG9 的套件。那这组套件是从韩国过来的，具体是谁做的我们这边就不多提，谁做的不重要，重点是这个套件的品质好不好，那它的可玩性跟仿真程度究竟到哪里，我们就来看一下。好，那打开之后你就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个 EVA 的泡棉，那拿掉以后呢，就是这个 FMG9 的本体。其实必须老实讲说，很久以前我玩过 KWA 的 FMG9 这一把枪呢，其实因为随着它的绝版，它的价格像期货一样，大家把它当期货在炒，所以这个价格其实高得非常非常的夸张。那直到这个厂商出了这个 FMG9 的套件，你可以在里面放一把 Glock 18，然后来让它变成是一把 FMG9， 那我就觉得这个是真的还不错。那 FMG9 还有一个很大的特色，就是你可以看到目前这样看起来它其实就是一个箱子，但当你用的这个 cocking handle 了以后，你就可以看到它可以变成像一把冲锋枪，这个就是它非常非常特别的地方。那这边呢，我是准备了一把全新的 WE Glock 18，到时候我会把这个装上去，那过程一样就是快镜的会拍给你们看。那这个套件呢，它其实是可以 fit BFC 跟 Marie 还有 WE 的 Glock 18，其实这三个牌子的枪你都可以装，只是可能遇到某些零件的部分你需要小修。那我等下快镜的时候我就会先安装这把枪，那过程中如果遇到什么问题我也会跟你们在我组装完的时候说，那我们就先赶快的来组装这支 FMG9 吧。
搭上这个就已经是组装完的完全体。那这边有几点就是在安装的过程中用跟大家稍微的提醒一下，我们先展开给你们看。我是用 WE 的 Glock 18C， 你们可以看到其实展开非常非常的顺。这个弹夹底板呢是原厂它会附赠的，给你们看一下，看这边有一个写 M 跟 W， 这个就是 for Marie 跟WE 的 Glock 弹夹，那另外一个的话它会写一个 V， 那那个 V 就是 for VFC， 所以你们要装在对应的弹夹，因为其实 WE 原本的弹夹会比较厚一点点，你在开的时候其实会卡到这个后枪身，记得要换这个弹夹底板。然后这一把枪呢，我目前有稍微修的地方是这个 pin， 因为原厂 WE 的这个 pin 偏长，所以我有稍微的修短。你如果使用原厂不修短的话，它会卡到这一个，变成你要弹开的时候就不顺。那大体上如果你完完全全照安装说明去安装的话，基本上没有什么问题。我的 WE 是直上的，有没有其他人会不会有遇到公差，这个我就没有办法保证，但我自己目前的状况有修的地方就是这个 pin， 然后弹夹底板是有换成它附的这一组，其余的部分都直上。然后这个字如果你们不喜欢的话，其实拿酒精就可以擦掉。那大体上安装就这样子，可以给你们看一下。其实它原厂的 FPG 它的枪管有到前面来，那为此呢我也买了一个 Bell 的延长枪管，等一下一样会安装给你们看。那既然都已经改了管，这边要非常非常谢谢谷狗哥的支援。谷狗哥他自己的品牌就是 Unicorn Airsoft， 然后我是使用他 150mm 的精密管，那谷狗哥也寄了非常非常多的 Hub 皮让我来试，有80度的跟70度，这个就是他们的好调皮。然后这个部分它其实原厂本身就是有附一个60度的 hop up 皮，我应该会先用这个60度的来试试看，看一下这把枪的集弹性如何。那我这把枪呢本身是有改过枫叶的 hop up 组，只因为我要改枪管的长度，所以我的里面内管会换掉，但座就会沿用枫叶的那一款。那我们就先赶快的来安装一下给大家看吧。OK， 那你可以看到目前换完的样子大概就是这样，就是枪管整个延长。然后这一点要非常非常感谢表哥推荐可以买这一组的外管，长度尺寸就刚刚好。内管的部分也是，你可以看到那其实距离枪口的距离只差一点点而已，目前这个应该是最理想的状况。那这边的话用 WE 的玩家要稍微注意一下，就是轨道的油建议你上多一点，如果你是在全原厂直接移植过来但你没有上油的话，其实老实说也会蛮卡。那在这边推荐给大家这个顺的油，自己平常也是都用这一组油，那有兴趣的可以上露天去搜寻，其实都找得到。那换完了以后我们就把这个滑套装回去。好，那这个枪管装好以后，我们再把这个套件套回去。要卡的时候，你们要稍微用一点点力，它其实就是大力的把它卡进去，确定有卡住了以后，扣回来。那这个枪口就会变得几乎齐平，这一点我就觉得还蛮棒的。那目前就是我对于这把枪内构以及安装的一些提醒，还有跟大家分享一下内构的部分我到底换了什么。那接着我们就到靶场来实际的打给大家看吧。好，那我们现在到靶场来，我们就是来打一下这把 FMG9。 那这把枪要怎么使用呢，我会在我们准备要开始射击的时候再来跟大家分享一下。那这边给你们看一下它要怎么展开，好跟它展开时的样子，你们应该会比较想要看。
它其实打开的时候就会像这样子，就是一把冲锋枪的外形。那今天的流程会稍微的有一点不同，我们今天先从这把枪的操作来拍给大家看，之后我们再到外面去，然后来看一下换了 Unicorn 的精密管跟 Hub 以后，它的集弹性如何。那我们就赶快先来开始吧。好，那我们现在来教大家这把枪该怎么的使用，其实就是这样拨一下，它就弹出来了。那这是装长弹匣的样子，你们要怎么去调整它的全自动跟半自动？它这边有一个盖子，其实你按一下以后，它就推起来，它就可以打开。它的半自动跟全自动的射旋钮在这边。那我们先打半自动的给你们看一下，然后一样，你这把枪要怎么上膛呢？其实就是拉这个位置。它就已经上膛了。那因为现在我们拍摄的时间其实有点晚，现在已经是凌晨了，我们就不打铁靶，因为真的会有一点点吵。那它瞄准的点呢，你会看到就是像这个奇怪铁靶，它其实这上面是有 iron sight， 你们可以看到。我们就稍微的来打给你们看一下，我们先打半自动的。那打起来的样子大概就是这样，打全自动应该会比较有趣一点，只是先让你们看一下半自动射击起来的样子是如何。那这个枪要怎么收起来呢？你可以看到它在这个地方会有一个关节，这个关节你可以折下来，握把按下去，然后折到往前，这个盖子提起来，提起来以后就可以盖上，这样这把枪就完完全全的收起来。还要使用呢，拉一下就可以开始射击。那这个就是半自动打起来的样子。那我们装短弹匣来打给大家看一下。好，那接着我们半自动看完，我们再换全自动的给大家看一下。好，那我们现在来打一下全自动的给你们看。唯一的这一把格拉克，其他厂牌的我不知道，就是你们在打的时候尽量不要全自动扣到底，因为它的气会从这边这样喷出来，你这边到时候会冻伤，所以这个是唯一的 Glock 18你在全自动射击的时候你应该要注意的地方。那我们就先来打给你们看一下全自动的样子。全自动的样子打起来就像这样。那其实这把枪呢，我必须说它本身没有什么后坐力，因为它就是一把 Glock 在里面，声音是有比原本的手枪还要大声，这倒是真的。但我觉得使用起来，算稳定啦，没有什么后坐力，其实后坐力真的不大。我现在在想说，这把枪如果真的要拿下场的时候，我应该要怎么去带它？是丢在包包里面呢，还是它有真的有一个 holster 可以装这把手枪？我现在在想这个到底要怎么带它。那前面的部分你们可以看到提把这边，其实它提把这里少开一个槽，所以你这边的空间会不太够，没办法装枪灯。它这里少开一个槽，所以照理说它应该要在大概是这个位置左右，你就可以装枪灯。这就是为什么我目前是没有装枪灯，到时候我可能会再开一个槽在这边，然后我就会把枪灯装在这边带下场。它这样提起来其实很像一个，如果你不是很知道枪的玩家的话，你可能不会觉得它是一把枪，很像那种提灯式那种紧急照明灯样子，就蛮奇特的。再展开给你们看一次，就是一把
非常非常特别的 FNG9。那这把枪呢，你们在展开的时候，其实不太需要甩，你就是枪机拉柄这样压一下，它就自己弹开了。那我自己的角度大概就会提这样，我不会完全平的，我就是这样提起来，按一下，它枪就自己弹出来了。你不太需要去甩它或什么的都不用，就是压一下它就弹出来。大致上这个就是这一把枪半自动跟全自动设计起来的样子。那我们等一下会到外面去测一下这把枪的击弹性，之后再来测一下初速给大家看。那我们就先赶快到外面看一下这把枪的击弹性如何吧。好，那我们现在来测一下这一把 FMG9 的击弹性。里面就是一把 Glock， 所以我以手枪的距离来测试。那现在测试的距离是5公尺，我是使用 .36 的 BB 弹，然后搭配 Unicorn 的 Hop Up 皮以及精密管。我们来试一下给大家看吧。好，那你们可以看到五公尺的距离大概打起来的位置是这样，蛮密集的，基本上都在同一个区域。那我们等一下会换10公尺的再来测试一下给大家看。好，那我们现在再来换10公尺的距离来打给你们看一下。好，那你们可以看到10公尺的距离就会稍微的散一点点，我觉得这样的击弹性也算还不错。这个是10公尺的弹道表现，接着我们再换15公尺的来打一下给大家看。好，那我们现在换15公尺的距离来测一下给你们看。好，那你们可以看到这个就是15公尺的射击表现，那是这把枪目前在15公尺的击弹性，但我觉得打人应该是绰绰有余。那这个就是这把 FMG 改了 Unicorn 的精密管以及 Hop Up 皮的射击表现。好，那我们现在来测一下初速，一样使用12公斤的瓦斯 ,.5 的 BB 弹，我们打10发。初速大部分都落在100出头，其实还算蛮稳定的。那这就是这把枪的初速表现。好，那我们都打完了，也测完初速给大家看。总体来说，我觉得这把枪的娱乐程度真的非常非常的高。主要就是想跟大家说，这个套件我觉得收起来真的非常非常值得，它至少圆了一个我当时没有收到 KWA 那把 FPG9 的一个梦。再给大家看一次吧，就是这个开拓的画面。这个开拓的画面真的是百看不厌，它真的非常非常特别，可以从一个像箱子的外形变到像一把枪。那最近 BNT 他们有出了一把类似像这个 FMG9 的外形，只不过我只能说 Maple 的工程跟美术设计可能比较强一点，它这把看起来就是比那把好看。那大体上这个就是这把枪的我们设计时候的样子以及感觉。 OK， 那接着我们再回到枪柜那边，我们再来跟大家好好聊一下这把 FMG9 吧。好，
那你们看完在靶场的画面，以及就是我们开箱介绍这把 FNG9 之后，我们再稍微跟大家聊一下这把枪。其实这把枪呢，我们刚刚在开头的时候就有提到，它是在2008年的 SHOT Show 由 MacPaul 他们有展示出这一把。当初的设计就是给执法人员 Conceal Carry 使用的，所以这个设计我个人是觉得蛮特别的。那 FMG9 为什么会叫 FMG9 呢？它是 Floating Machine Gun 的缩写，9的话就是代表它是使用9毫米口径的子弹。回过头来，我们再来讲这一组套件。我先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使用上的一些心得。除了帅之外，它本身如果你用尾翼或 BFC 的内构来改上去的话，你也可以装 AW 的弹鼓，它也是可以使用的，可以变成是一把完全功能的主武器。你甚至不要这个提把拆掉，你装瞄具上去也可以。只不过因为我没有装过 VFC 的套件上去，所以我先用尾翼的来跟你们分享。尾翼的枪装上去的，它不同批次我觉得可能会有一些公差，像说明书上有提到要修的地方，我并没有修到。这把枪简单来说，我只修了这个 pin， 我把它修短而已。那除此之外，这把枪其实我真的没有动太多东西。再来外观的部分，其实就是枪管，我是有换这一个，它是比较长的那种枪管，基本上这个配起来会跟枪口几乎是齐平，我觉得稍微的会比较符合那时候 MacPaul 在 SHOT Show 推出的样子。这把枪呢，它的提把这个部分其实上面有少开一个口位，所以很多枪灯大家应该会发现装不太上去。皮轨的部分你可以自己去再开一个槽，那它再退后一格，基本上枪灯就都可以上去了。大体上我觉得这个套件是一个不错，我近期玩过算真的非常非常好玩的一个套件。你们也知道我开箱过非常非常多的冲锋套件，我必须说这个冲锋套件是我目前最喜欢的，因为我本身其实就非常非常喜欢的 FMG9， 但因为 KW 那把真的价格太高，我真的舍不得买下去。直到这个套件推出来，让我也可以圆梦拥有一把 FMG9。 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结束咯，真的很不好意思让大家等这么久，这个也不是我所希望的，但最近真的是非常非常多的事情，日后我也会再拍影片来跟大家分享我这阵子在干嘛跟遇到什么样的状况，那也谢谢大家愿意等待。好了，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结束咯，希望大家会喜欢这一集，我们就下次再见，拜拜。